选择精彩内容抢先看，时尚嘉宾刚登台，密室女士乐开怀。这个头还行，格调挺高，挺好的，英气逼人、啊、那你得老打人了吧当时啊。还行吧，在这儿一直待体校待着，完然后啊当兵走了。帅，军人出身，挺好。年轻时候真老帅了，一般人追不上。追不上，人头发跟我差不多，羊毛卷。女嘉宾自称一毛不拔，密室吐槽，那再婚干嘛？如果嫁人了还等到多大岁数干啥呀？嫁人了不就有人养活了吗？啊，老公对你的价值是饭票，然后你到老公家，你的价值是给他当保姆，是这样的比例不？我是说不是说保姆啊，我到家我是女主人，我是说家里的活都是我一个人干了，不也一样吗？更多精彩内容尽在《爱的选择》。爱的选择，等你来选择。电视机前的观众朋友们，大家好。收看本期的爱的选择，那么我呢就是一心为你寻找幸福的主持人孙霞。接下来让我们掌声欢迎我们的情感导师瑞来。嗨，大家好。唐代大诗人白居易在诗中写道，相思深知海非深，爱的选择选择爱，我是您的朋友瑞来。掌声欢迎小红娘文文。大家好。爱情不能将就，也凑合不得，相信爱，勇敢爱，我是你们的红娘文文。同样欢迎密室里边的四位女嘉宾。一号女嘉宾，你好。心中有爱才能被爱，我是来自辽宁沈阳的李杰。欢迎二号女嘉宾。生活就像一条路，我来找我的主心骨，我来自沈阳，我叫谢英华。三号女嘉宾，你好。孤单是有你陪伴，快乐是有你狂欢，我来自沈阳，我叫魏艳梅。欢迎四号女嘉宾。我的未来与你同在，我是沈阳人，叫柳红。军人保家守土，一心为国，很多我们的女嘉宾对军人都情有独钟。今天来到我们节目当中的这位男士也是一位退伍军人，接下来咱先看一看他的照片。啊，哇，太帅了，天哪，真的吓我一跳。哎，鲜肉这是。因为那个时候照相没有什么美颜呐，或者是什么滤镜之类的，对对对，太漂亮了。来吧，接下来咱们看看庐山真面目，掌声有请男嘉宾上场。做军人热爱祖国，军人出身。做个男人热爱家庭。这个头还行，格调挺高，挺好的。他能有1.76米吧。我来自沈阳，我叫刘红茂。好，欢迎您，您好。哎，您好。主持人你好。哎，您好，来。这人头发跟我差不多，羊毛卷。男嘉宾想问一下，那时候是多大年龄时候照的照片？19。英气逼人、啊。那你得老打人了吧？当时啊。还行吧，在这儿一直在体校待着，完然后啊，当兵走了。你在体校的时候是学什么运动项目？中长跑。挺好。嗯，年轻时候真老帅了。那个时候谁想追你是追不上了。能跑，一般人追不上。追不上。我想问一下男嘉宾，就是你的这个头发颜色和你这个波浪是天生的吗？对，是有吗？我母亲就是卷毛。因为为什么我刚才要问你一下这个头发，因为有很多的时候，比如说一些严肃的场合，可能是有人会质疑你这个头发，你为什么会烫头啊，是不是给怎么样的，所以你需要解释一下，也告诉我们一下这个女嘉宾。男嘉宾1.8米大个，长得还帅气，浓眉大眼，还是羊毛卷。哎呦我的天哪，你跟我说你就不吸引女性吗？不得一圈一圈的围着你啊？到目前还没有。为什么呢？本来我想爆个料，还用我说啥呀？你瞅我叔叔一板一眼站在跟前儿哈，浑身上下都能找到几处名牌，然后你看人家的西服，还带着暗花，衬衫也带着暗花，特别爱臭美，所以他对美有严格的要求，一定颜值在线。但我就觉得爱美的男人好像有个通病，因为他对美有高的要求，他就容易花心呢。已经开始翻了你了，啊，是吗，男嘉宾？那倒不是，他是不是他一下猜中了，所以说你很生气。感情必须得专一。你是非常专一的。对。那你为什么喜欢这么多花呢？那没办法，这喜爱着。开玩笑了啊！对，这真要是一个人的性格都能穿在身上的话，咱不用品这个人了。不管怎么说吧，从上到下都有波浪起伏，这个是咱家男嘉宾特别显著的特点，包括衣服的花色以及鞋都能够看得出来。所以呢，你是一个走在时尚前面的人，是不是？咱们验证一下，看生活中的男嘉宾到底啥样。
1533号刘先生，沈阳人，离异，有住房，国企退休，儿子已婚，在韩国。凡事贵在坚持，跑步也是一样。居里生活让我保持了非常良好生活习惯，所以我这些年一直坚持晨跑。大家好，我叫刘洪茂，我喜欢锻炼身体，身体健康了，精神生活也得丰富，闲得来也和战友聚一聚，相约在一起旅旅游，吃吃饭，沟通沟通感情，有时候还是孤单，玩玩手机，看看电视，隔三差五做点好吃的，改善改善自己的生活。可是做的再好吃，一个人吃也不香啊，所以我这次来到爱的选择，想找一个心地善良、没有负担、能够相伴余生的人。爱的选择，我来了。爱的选择，您来了。男嘉宾，我看出来了，无论是在台上还是在生活当中，您都挺潮啊。您知道潮是什么意思吗？不明白。不明白你还笑。就是年轻人喜欢追随的东西，追随的潮流，穿着呀打扮啥的，叔叔您都是跟上了，对不？小卫衣小卫裤，穿熊猫鞋，哎呀、时尚啊。嗯，来吧，咱看看密室里的女嘉宾对您第一印象如何，好不好？来，一号女嘉宾你好。以前我一直就尊重军人，解放军哥哥，你现在叠被还叠豆腐块吗？对，必须的，习惯了，这么多年一直是豆腐块。所以你家的被不是那种鹅绒被，或者是说什么那种蓬蓬蓬的那种被？是鹅绒被啊。一开始你就必须得拿那个盆，完了接点水压，完了拿筷子四个角支，支起来慢慢的成型。当你家的被好可怜啊。男嘉宾水还准，男嘉宾早上起床就得半拉点儿。不对的，人抱小子人出早操都回来了，你还没叠完呢。那我问一下一号女嘉宾，天天让整豆腐块，你崩溃不？崩溃。如果他的另一半也得叠豆腐块，那也不会叠怎么办呢？不用，我自己来呗。那你家就一面包一豆腐块行啊？慢慢锻炼呗，这玩意儿天生也不是天生的。一号女嘉宾是这样的啊，她是不会饶过你的。刚开始的你可以是馒头，但后期你必须也得是豆腐块。你有信心和决心以及耐心，就是学这套技术不？有，但是学不会。爱咋咋地，对不对？我这是馒头型的豆腐块，内务能力差的，行不行？这他不干我干呗。男嘉宾，比如说早上你会规定对方几点起床吗？这随便呗。随便。反正我早上5:30我就起床。准时起床，你不会起完床吹哨吧？嘟，全体起立。起床我就沉淀了。他就走了，不管你爱几点起来几点起来。兵哥哥挺优秀的，挺优秀的。男嘉宾，早上你沉淀还需要另一半陪着吗？那倒不至于。一般女同志都爱睡懒觉，那睡几点都行啊？睡自然醒最好。你换谁做呀？饭回来我做呗，顺便跟市场找事儿，菜都买回来了。太好了，谢谢男嘉宾。12点才起来，那能行吗？那我就得先垫吧垫吧了。3号女嘉宾你好。啊，我喜欢运动，我也喜欢运动，能跟你去早操。您知道他早操都做什么吗？跑步。嗯，你能跟上吗？大长腿，1.8米大个，1.7米大长腿，跑老快了，仍然。我腿还行。哎呀，真的、那你个头也够呗。差不多吧。他俩差不多啊，你多高啊？1.69米。哎呀，高个儿啊！一位女士陪着你一块跑行吗？这随便，但是看他自己心情呗。就是你能不能在步伐上、在速度上能迁就一下呀？如果你跑太快的话，能跟上。那倒没事儿啊，人家能跟。3号女嘉宾，这事儿就定了啊！如果你俩牵手不成功的话，也可以干一个这个什么跑团，是不是？俩人一块跑呗，锻炼身体也不累，是不是？啊，还会游泳吗？还行，反正到河里淹不死。想问点正事儿吧，你家住在哪儿啊？我家住沈阳啊。什么区啊？铁西区。到区了。门牌号、楼号告诉你。2号姐姐问的。啊，电梯的房子啊，还是不梯的房子？不梯，老式楼。4号嘉宾你好。男嘉宾你好。嗯，你那个头发是自来卷吗？对。
怎么的？你要给人处理一下呀？这自来卷有自来卷的人多关注一下，因为一般长自来卷的人都很可爱，因为他小时候生出来全是自来卷，特别像个大娃娃。对，是有啊，邻居都是邻居，邻居特别喜欢，是吧？对，我问你一下，你什么单位退休的？医药公司。哦，我不知道问啥，我不知道问啥，头一次参加节目。男嘉宾真的一表人才，真的不愧是你从小被人注目长大的，所以到这儿来了，我们四位姐姐对你赞赏有加。但是我觉得人的一生当中，如果能够跟上步伐，不仅仅是生活上，真的是晨练的时候也能跟上步伐，我觉得是一个特别幸福的一件事儿。我刚才想要柔和一下，但人家刚才三号姐姐的人说我能跟得上，三号的内心潜台词是你还跑得了你了，能抓得住你啊。所以我觉得可能是在兴趣爱好上以及一些节奏方面，你们两人可能更能合拍一些，所以你是不是对三号姐姐也印象比较深？另外一个，一开始的时候一号姐姐就问你很多，其实我觉得她打头炮的时候也是对你心动了很多。其实推荐这两位嘉宾我印象非常的深刻，这两位嘉宾吧是性格是截然相反的，三号阿姨不用说了，肯定是所有人都会力推她，因为兴趣爱好太匹配了，身高也相当，所以你俩无论从外形啊还是生活上一些细节，我觉得应该是非常非常融洽的，所以三号很合您，而且她的性格跟你也有些类似。类似在哪里？我们三号阿姨是比较开朗的随意，我们叔叔有点稍微内敛的随意，就是比较大气的那种，无所谓，比较大气的女人，所以不会斤斤计较。但是这里面有非常很重要的一种小心思，就是咱们一号女嘉宾呢对你有崇拜感，这一点在婚姻生活当中很重要。来吧，男嘉宾会选择谁呢？广告过后精彩继续，爱的选择我在这里等你。温柔女士上台不咋爱说话，到底是没相中还是太害怕？我看到了妈大的，您那理疗复杂吗？不复杂啊，绷绷个脸，不好意思。男士饱受感情背叛之苦，避世直言，先找原因再哭诉。你满足不了对方，或者你有什么缺点，人家容纳接受不了你，他就才出轨。你要对他好，俩人感情好，能出轨吗？我没啥原因呢，我一天起早，早上六点多开车就走了，晚上回来没点儿。的选择，稍后精彩继续。观众朋友们大家好，今天给大家带来的就是我们宝珍堂的黄金亚麻籽腰果丸，精选优质原生大果腰果仁，亚麻籽、南瓜籽仁、芝麻打磨细碎颗粒，使用蜂蜜和低聚果糖代替蔗糖，所以啊，不能吃糖的人呢也可以放心的享用这样一款醇香酥脆、营养又美味的小零食。亚麻籽腰果丸呢，不仅是在味蕾上给您带来清爽酥脆、汁香甜美的优质享受，我们使用这些非常好的营养食材精心研制的腰果丸呢，同样是给您在营养健康上有着非常好的补充。咱们的天然原香的大腰果和亚麻籽饱含丰富的氨基酸、蛋白质、维生素种类，亚麻籽中的欧米伽三含量非常高，这对我们的身体是非常好的。那这么一款颗粒饱满、酥脆可口的亚麻籽腰果丸啊，今天我们给大家带来了非常实惠的特惠价，原价49元一盒的黄金亚麻籽腰果丸，现在打进电话八盒只要99元，给您包邮送货到家。是的，您没有听错，99块钱八盒送到家，货到再付款。所以喜欢的话就抓紧时间拨打电话抢购吧。亚麻籽中的亚麻酸对我们老年人的健康有很大帮助，宝珍堂黄金亚麻籽腰果丸服用方便，营养非常丰富，吃起来特别放心。亚麻籽腰果丸非油炸更健康，减脂代餐就选择它，随时随地补充能量，好身材好皮肤就靠它啦。原价49元一盒的黄金亚麻籽腰果丸，现在打进电话八盒只要99元，给您包邮送货到家。是的，您没有听错，99块钱八盒送到家，货到再付款。所以喜欢的话就抓紧时间拨打电话抢购吧。感谢大家的支持，我们颗颗果仁饱满、粒粒汁香细腻的亚麻籽腰果丸，全部选用新鲜原果，经过热烘焙工艺，酥脆可口，甜蜜不油腻，不添加蔗糖配方，控糖的您也可以放心吃，老人小孩都能吃。大颗腰果原果，新鲜亚麻籽、南瓜籽、芝麻，粒粒饱满，口口香酥。不管您是开袋即食，还是配上一杯热牛奶，都是非常营养美味的。新鲜营养的食材带来的不
仅是酥脆的口感，香甜的美味，更是给我们营养的加分项。亚麻籽中所含的 Omega 3脂肪酸是我们不可或缺的营养成分，这对我们的身体是非常好的。那这么营养又美味的黄金亚麻籽腰果丸呢，今天我们给大家带来了非常实惠的特惠价，原价49元一盒的黄金亚麻籽腰果丸，现在打进电话8盒只要99元，给您包邮送货到家。是的，您没有听错，99块钱8盒送到家，货到再付款。所以喜欢的话就抓紧时间拨打电话抢购吧。他的选择等你来选择，接下来男嘉宾您会选择几号女嘉宾？3号呗。3号女嘉宾，接下来我们先看一看3号女嘉宾的照片。这张照片也应该是很年轻的时候照的，但她这个头型可不太时尚。其实感觉她这个眉眼就是眉清目秀。来吧，那现在的女嘉宾是不是变得更时尚了呢？掌声请她上场。我的生活因你而不同，我是来自沈阳的温艳梅。欢迎您，你好。你好。来，男嘉宾认识一下。你好。那要请二位来到身边。你俩真般配啊。咱俩挺好。女嘉宾，您的个头1米69，刚才说了是不是？是。所以说你在择偶方面也要求要找一个比较高的男士。应该的。啊，您给自个儿规定是多高？1米78吧。1米78，男嘉宾并不符合你的要求，因为才1米8多。聊1米81，1米78以上都行，是不是姨？是，您不会觉得对方太高了？越高越好，顶天立地啊！越高越好，就你喜欢仰望男士的那种感觉是吗？对，来吧，女嘉宾刚才说了，你有很多的爱好和男嘉宾特别的相同，是不是？你也想找一个和你志同道合的，早上一个点起床，一个点吃饭的一位男士？对，这是你有一个硬性的要求吗？就比如说，我想找的那一位，一定要跟我志同道合，能玩到一块儿去，能唠到一块儿去。对，来吧，咱也看看女嘉宾生活中到底啥样。2308号温女士，58岁，沈阳人，离异，有住房，企业退休，女儿已独立。健康来自于良好的生活习惯，同时也需要乐观积极的生活态度。想要健康就要多运动。大家好，我是魏艳梅，我是一个热爱生活的人，我没事就会去游泳，游泳可以放松身心，促进血液循环，还可以改善肤质，而且长期运动也能保持乐观的心态，心情好了，遇到挫折困难也就都迎刃而解了。运动完没事儿，就会去做中医理疗，缓解疲劳。做完之后感觉整个人都放松了。男嘉宾，你喜欢这样的我吗？爱的选择，我来了。女嘉宾，你除了锻炼之外，你还懂得中医理疗？咋的？健康啊！你看热闹呀，你看，妈大的。您那理疗复杂吗？不复杂。我正在家住，家啥疾病都有。两个人牵手成功了，你会建议男嘉宾也跟你一块儿去吗？那太好了。我想问一下男嘉宾，您平时保健吗？还行吧。做足疗了，按腰按背。就顶多是按摩是吧？对，不算是中医理疗。不是。如果真的对方要求你去，那没问题。这也是你挺喜欢的。对，就只要对身体健康有益的，对，您都能接受。行。绷绷个脸。不好意思，也有点。就是像男嘉宾所说的，他对对方没有任何要求，你想咋地就咋地。您对对方也是吗？如果对方真的就是天天睡到自然醒，你能接受吗？不能。你就得叫他，是不是？对。你立起来了，别人就不能趴着，是这意思吗？我跟你讲，我妈就这样。您不是啊？最好是已经的这个年龄了，最好是咋的呢？形影不离。呀。你所说的形影不离，一天24小时在一块儿吗？几乎应该差不多吧。男嘉宾24小时不能离身，贴身保镖。能停了吗？那可没问题。可以。看他干啥呀？爱干啥干啥去，管那事儿呢？你咋啥都行呢？我问问你不行的事儿。没相中的意思，想的哈。那打麻将、喝酒、跳舞，那肯定不行。其他所有的，包括他的性格也好，生活习惯也好，
那都无所谓，全都无所谓。嗯，你就是一个这么无所谓，这首歌太适合您了，24小时跟着也可以。行，贴身保镖。那你不会有一种挺压抑的吗？你看我自己也有自个儿的空间，那总在一块儿的话多烦啊，不会有这样感觉。我也没啥负担，孩子都在国外。他要愿意带就跟他去，不愿意带拉倒。那也没有什么了，也不接孩子，也不送孩子，啥事儿没有。就。没有需要自己独处的理由了。没有，我老大弟有事跟战友出去吃饭，就请个假呗。那你如果要真要结为伴了，那上哪他不得带着你吗？他要去，去一起去更好了。可以，啊，这是允许的，走哪儿都带着。我告诉你，为什么？我问你能不能挺住？这就是24小时不离身儿，你跟战友吃饭去了，这不就分开了吗？他让你去，是，你去给他机会了，去啊。啊，你肯定去，当然得去了。不带你去行不？不行，真走哪儿跟哪儿啊？那找他干啥？哎呦我的天哪！看来俩人都能接受24小时在一块儿，还不烦对方。我服了，来吧，依次打个分数。男嘉宾首先给女嘉宾打个分数，95。女嘉宾给男嘉宾打个分数，93。来，接下来有请二位，咱们坐下来聊，给二位3分钟的时间。来，有请二位。男孩女孩？女孩。挺好。先自己独居，还是在一起住？自己独居，但是我有负担，我得还贷款。你是退休金开多少钱？3000。一个月还多少钱贷款？2500。好的，接下来咱通过短片了解一下男嘉宾的感情经历。我们俩的婚姻刚开始非常温馨，我什么活都不让他干，非常爱他，家里家外的事儿都是我大包大揽，厨房都不舍得让他进，而他在我累的时候也会帮我按按摩，感情非常好。有一段时间我在开大车，他在他同学的饭店打工，他有点事干还能挣点钱，还是挺好的。可是我们的感情却没有往好的方向发展，慢慢的他开始不回家了，儿子也给我一些信息，考虑到儿子的成长，我也一直在隐忍，不想戳破那层窗户纸，让儿子有个健全的家庭。直到儿子成家立业，我们的婚姻也就走到了尽头。虽然我经历了一段失败的感情，但是我没有放弃追逐幸福的脚步。女嘉宾，你能带给我幸福吗？就是你有没有分析过，就是你的另一半出轨的原因会是啥？不咋着，为就是不咋着，不着调女人。他同学勾的走了。啊，你觉得您身上有点原因吗？我没啥原因呢，我一天起早，早上6点多开车就走了，嗯，晚上回来没点儿，嗯，或者你满足不了对方，或者你有什么缺点，人家容纳接受不了你，他就才出轨。你要对他好，俩人感情好，能出轨吗？就是说，其实人家早上那个功夫，他正在睡觉，你就走了。对。然后晚上他已经睡着了，你又回来了。对呀、啊，给领导开车没点儿。几乎没有啥功夫沟通。对，沟通还是少呗。非常的少。对。嗯，那你就没有什么节假日之类的，你俩互相增进一下感情。我蛮这样的，好呀。休息时间很少。我想问一下哈，就有没有可能，就是说你对他冷落了，然后他觉得，哎，我也没工夫跟你聊天唠嗑，也没法讲感情，所以说他才会在外边找一个人能够倾吐他的感情呢？有这个原因。那我想问一下，我特别想问的是什么？就是当夫妻之间有一方忙于工作的时候，我就想问问你，你的感情没有需求吗？你脑袋里都是工作吗？那你早上5点多你就得走，领导说上哪就上哪去呗，回来领导吃饭啥你不得等着？你没有时间思考这个感情的事儿？没有。没有。你有没有突然觉得，就当他出轨的那一刹那，突然觉得自己挺对不起自己的？这就是性格问题，你知道不？有地方就这样事儿的，忙于工作，自己其实感情是最空白的那个人。他最起码出轨了，他还有一个感情的寄托，是不是？对。嗯，然后这个时候你还没有选择立刻跟他分开？没有。那有没有为了孩子吗？那你为了孩子有没有进一步的努力？
就有什么做法。你不能说我就忍气吞声一声不知，我还以前的那种生活方式只不过是为了孩子而已，维系这个家庭貌似的和谐。你有没有去努力，比如说你跟你媳妇真的去推心置腹的聊，想改变以前的相处方式，有没有做这个努力？没有。没有。对，孩子你不好，你要好他能再出轨吗？其实当时你内心是挺恨他的。对。嗯，没想过要原谅他，你在忍。我就是一直忍着的。嗯，忍了十多多年。这十来年给他孩子造成十来年的伤害。你有没有告诉他你的事儿？我知道了。我跟他说过。挑明了。嗯。他的解释呢？他说是。完了，孩子一直上大学嘛。嗯。完了，一直供孩子上大学嘛，一个人抚养孩子也挺累。孩子是。两个人抚养孩子不也轻松点儿？所以你俩达成了一种协议。对。有很多人就是说，既然爱别人了，他就果断的离婚，就别动啊。他这样他就不尊重人。好像并不是像叔叔您刚才表述的那样吧？因为私下你好像跟我们导演也说了，说你其实是对爱人有一些生活上的细节不是很敏感的，就包括他出轨这个事情，都是儿子给你一些信息。儿子当时说妈妈和另外一个男人来接我放学，一起出去，然后告诉爸爸了。但是当时叔叔为了就是觉得孩子小，维持这个家庭，就一直隐忍。他就跟他离了就对了，你知道吗？你没有回心转，当时选择还是原谅了他，就选择隐忍，就继续过，是不是？对对对对。但是你这种过可不是正常的过，就是为儿子过。对呀、啊，是这种。是，对。嗯，将来这孩子长大了，他谈恋爱的时候，他都不敢相信任何一个女孩。刚才男嘉宾你说的，你一直在隐忍。其实我们觉得婚姻当中必须要隐忍的地方需要隐忍，但是因为你的隐忍，你是不是放纵了对方？你知道了他有那样的事情之后，你没有和他之间有一定的非常严肃的对他有一种要求吗？人家是经常不回家了。人家达成协议了，为了孩子，你该干啥干啥，我该干干啥，咱俩貌似一家人就完事儿了。这是你跟人提出的这个要求，就是吧？没办那个离婚手续。哎，所以说对方是得到授权的，说不好听话。那就这出轨成本也忒低了。也就是说，你们的婚姻十多年已经是名存实亡的状态，是吧？对。坚持了十多年。妈呀！你太随意了，我认为这也不对呀。你太随意了，我想问一下三号女嘉宾，您欣赏他这种做法或认同他这种做法吗？不认同。你觉得如果遇到事情了应该怎么做？就比如说咱就分析一下他家出的这个事儿。而且我觉得他媳妇儿很过分，在于什么呢？他可以明目张胆的带另一个男人接你儿子，他明明知道你儿子一定就搁那委屈又闲的过着，你干啥呀？一刀两断整明白的。那对呀，那就该离离，该过过呗。密室女嘉宾有话要说，来看看哪位女士。无论工作是否忙与否，也不能说为作为出轨的理由。既然出轨了哈，就没有继续下去的理由。如果他是因为你工作太忙他出轨了，你就不用忍他了。能在你儿子面前领着别个男人，那就是对你的侮辱。嗯，就没有理由再忍下去了。你觉得男人这个时候为了儿子去忍是不对的？不对的，对儿子是伤害。儿子看着他领着他去接他，儿子都不爱看。可能这十年他儿子有压力，你看我爸为了我忍辱负重是吧？不是，对他儿子心里有压力，他儿子能告诉他爸，他儿子心里就有压力。所以说你觉得当机立断就要说开，分开就分开。对，嗯，那就是男人。那不给一次机会了？你给啥也给完还是那样。出轨只有零次和多次呗。对，有一次就有二次，那不可能回头是不？对。好，来，谢谢我们的女嘉宾。生活当中，婚姻里面是需要有情感的需求。就是我们不说你的前妻她出轨是因为什么，但是一定是情感的匮乏，在家里面她没有寻找到，所以她可能上外面去。当然，出轨是婚姻生活当中特别唾弃的一件事情，这也是一个原则的问题。但是如果我们要想要让今后的生活过得更好的话，就一定要找到究竟是什么方面的原因导致了这样一个结果。但是貌似的这种和谐对于孩子来说是更深层次的一种打击，因为他会觉得自己的爸爸妈妈可能因为他而怎么怎么样，他会有很大的一种内心的不安和负罪感。孩子对孩子心理压力太大了，有阴影啊，他以后都不敢相信爱情。
谁事都不敢相信。我觉得一个家庭最重要的是三个人在一块高兴开心，如果找不着这种感觉，坐在桌上心里边都恨着对方，瞅对方都不得劲儿，为什么还要凑在一起呢？那我烦你，我就离你远点，让我不要看到你，这样我就不会再生气了，不更好一些吗？其实呢，这个我们都不希望婚姻生活当中出现任何一个插曲，有点啥事互相一包容，压力太大了，没啥大不了。不管是作为男人还是作为女人，遇到这件事情的时候，当机立断很重要的。过有过的样，我就跟你说，不准再跟外边联系了，咱们重新开始，尝试一下，这叫过下去的理由啊。不过咱俩当机立断就分手完事了，拖拖拉拉不明不白，我觉得不是解决问题的一个方法。我相信是十多年，你内心也挺苦，是不是？你说他要出去找去了。外边看两口在一块过呢，在外边又找一个，不找媳妇外边还有人，这过的是啥日子？他们说不行就别走在一起，对呀，继续走在一起就走到。来吧，接下来咱也看一看女嘉宾的感情经历是怎样的。女嘉宾离婚自曝另有隐情，男嘉宾说这都不是问题。咱都没离婚，你看妈离婚。有没有人说你看她老公下岗，她就跟老公？不是，那是两回事儿。两回事儿。对，没有什么解决的办法呗，同甘共苦呗，还是感情出现问题了。感情出现问题了，我喝粥，我也一起喝，一人半碗，要饭都拉着走，要的，那才叫夫患难夫妻。女嘉宾自称三无，背后到底有啥苦楚？住房有没有？没有。啊，退休金呢？没有。啥也没有。三无产品。爱的选择，精彩稍后继续。眼睛每天超负荷，眼周肌肤干燥，眼部皱纹明显，别担心，快试试蓝莓叶黄素眼贴，萃取天然护眼成分，透皮吸收，滋润养眼，缓解眼部疲劳，每天5分钟贴上，冰冰凉凉，贴完眼睛一亮，超舒服。惠民体验价格49.9元4盒，69.9元6盒，89.9元8盒，快来拨打热线订购吧，400-600-8766，400-600-8766。放入小汤，大蒜、洋葱下锅，炸香老猪，放入秘制大料。熬制好的热油放入带鱼中段，现代化工艺高温加压蒸煮，一道五香带鱼罐头立刻成为餐桌上的主角。五香带鱼是渤海湾的一道名菜，渔民将新捕捞的带鱼古法制作，结合现代工艺制作成五香带鱼罐头。那今天呢，就是为了让我们的老百姓能吃上传统的美食五香带鱼，我们的渔民把新鲜捕捞上来的带鱼经过到了传统的工艺，做成了五香带鱼罐头。你看我们的产品经过高温杀菌以后啊，这个骨头呢非常的酥软，你看拿手一捏的话都成泥了，这样的话老人孩子吃着我们的产品以后不会有卡刺的现象。北之屋五香带鱼罐头，真材实料，只取带鱼中段，营养丰富，肉质鲜嫩，鱼骨酥软，百搭下酒下饭菜。现在打进电话，199元30罐五香带鱼罐头，让您带回家。机会难得，抓紧时间品尝一下吧。嗯，真的是太好吃了，都不想说话了。嗯，这样说吧，这个鱼肉啊，吃到嘴里没有任何的鱼腥的味道，而且呢，一咬它每一口的肉质都特别嫩，并且特别的紧实。非常非常的鲜香，而且鱼骨鱼刺都已经酥化了，越嚼越香，所以啊，老人小孩子吃也不用担心卡嗓子了，很好吃。原价199元20罐的五香带鱼罐头，今天打进电话，199元30罐五香带鱼罐头，让您带回家，保证您吃到的每一口鱼肉都是来自渤海湾的纯天然野生带鱼。机会难得，抓紧时间品尝一下吧。接下来咱也看一看女嘉宾的感情经历是怎样的。女人是感性的动物，时间越长感情越深。我和前夫是经人介绍认识的，最开始我们没有啥感情，但过日子嘛，有相同的目标一定可以越走越近，我们都想把日子过得红火起来，我们的感情也慢慢地深了起来。可是突然之间他就下岗了，下岗之后他就像换了一个人似的，也不出去找工作，整天无所事事，我自己在外边挣钱，慢慢我们的感情也越来越淡。后来他搬去外边住了，这段婚姻也就没能维持下去。离婚之后的我一
直也没找，相信自己可以活得精彩。是年龄越来越大，亲戚朋友们也经常劝说，我就鼓起勇气来到了爱的选择。男嘉宾，你是我要找的那个人吗？从他下岗到你们俩离婚多长时间？也就一年吧。一年。我喝粥，我也一起喝，一人半碗，要饭粥拉一手要的。那才叫夫患难夫妻。有没有人说你看她老公下岗，她就跟老公？不是，那是两回事儿、啊，两回事儿。对，没有什么解决的办法呗，同甘共苦呗。嗯，就说你们孩子的感情出现问题了，感情出现问题了。如果那样，她真下岗了，也不能那样难为她，是不是？在下岗之前为什么没有？你丈夫的收入很高吗？嗯，不高，也不高，嗯、但是维持家庭。对，啊，都是上班族。嗯，有变化也不能分手。你怨他的最大一点是不求上进，对。但是像我也遇过那样，我老伴儿都说遇上过，但心情不好，但是自己还得努力呗。嗯，这你跟他谈过没？没等谈呢，就那什么了，是他搬走了。对，他受不了你了就走了。没有，就是最后怎么说呢？下岗就出点儿，就是婚姻状况的事儿，就分开了。出轨了？对。哎呦。他能耐了，对，他能耐了啊，是不是？那就不知道了，那就不用回头了。这二十年是因为之前婚姻的伤害，所以说你就觉得我不愿意再找了，还是像男嘉宾是也为了孩子或之类的原因？没有，没有。嗯，你为什么东西伤到了你？我总觉得，怎么说呢？孩子是自己的，还得自己抚养，就这么简单。这情况很少。我想问一下女嘉宾，因为你现在单身二十年了，嗯，在这个期间一直没有找，是不？没，就是没决心那么找，但是遇到没遇到过？遇到过。有没有人在你的生命当中再次出现在你身边很长时间？也，因为啥都条件都不具备。条件不具备，也就是说你一直单身，对吧？如果现在有一个人突然融入到你的生活当中去，您会适应吗？那得重新开始。嗯，咱都没用，你他妈离婚。来，咖啡密室里的嘉宾，你有什么样的想法？我在男嘉宾，如果你重组家庭，还会对那个另一半那么好吗？那是必须的。哦，那你觉得你现在比过去多的优势是啥？就是没不那么忙了，有时间了，现在有时间了。对，所以当三号说他想二十四小时跟另一半在一块儿，你内心是非常开心的，是吧？对，那多累呀、啊、那必须的，你二十四小时在一起，你干啥都看着了，没事啊。他退休了啥事没有，你俩不管干啥都在这儿睡。以前你是二十四小时有八小时在一块儿，还都闭眼睛睡觉呢，也不交流。对，是那回事。嗯，我想问一下三号哈，您说了你二十年单身，你有没有养成一种独居的一种习惯呢？就有的人说，哎呀，我二十年自己过了，我特别不喜欢另一半贼能说，我想静的时候你就别张嘴。你会有这样一个独处时间长的人的一些奇怪的想法和要求吗？你要二十年吧，就是自己独居也没自己独居、嗯、因为啥孩子还得在成长。嗯，那个就像家里边的兄弟姐妹啊，父母啊，就是都牵扯在那儿了。嗯，不是说自己就是带一个孩子，是不是在社会上就是但是总归呢还是自己带着孩子，是就是一家人啊，还是相当于一个大家庭一样，是吧？啊、嗯、并不是自己单独的带孩子啊、嗯、就是有的时候那个亲戚还帮忙呢、那个、但是感觉阿姨、嗯、我就是感觉你太佛系了，就是你没有让我感觉到就是波澜不惊的这个状态，对爱情那种憧憬的状态。因为我觉得你要是没有这种状态，我相信男士在你身上也感觉不到波澜。叔叔，你从他身上感觉到这种好奇激情，他这种热情你感觉到了吗？就没有。对，就太佛系太波澜不惊了。阿姨，女嘉宾，就比如说您现在如果真的是跟另一半在一块儿，对未来有什么规划没？日子咋过？还没合计到那个，你看他要说得重新开始吗？就得重新开始。对，这男的瞅着不太热情，是吗？是这样哈，就是如果我们不知道将来我们会和一个什么样的人在一起，包括男嘉宾也是一样的。但是我们在找对方的时候，可以有几个标准，我们可以作为一个参考，就是说这个人一定是怎么样的，不骗你的人。因为你怎么才能够知道对方是不是骗你呢？首先一定要坦诚，另外一个
必须要遵守家庭规则的事情一定要给他立好了。其实姐姐，就是我们在生活当中，包括男嘉宾，因为你对对方没有要求的话，你就相对于对他的一种纵容，如果这样的话呢，可以有很多人就会肆无忌惮，所以一定要对方有要求，这是第一个。另外一个，维护你的人，如果这个人也是一个特别好的人，但是他不维护你啊，那就是一个什么样的人我都可以，我品质也好什么也好，但是不维护你，这个人也是不可取的。还有一个，能够陪着你，陪着你，姐姐我想提一下，24小时陪着的话，这不是一个特别科学的一个方法。如果陪着，我们这属于大概念的一种陪，一定是给对方以空间，自己也有空间，你这样的话你们的感情才有营养来滋养它，否则的话腻在一起啊，枯萎了。只是那么说一说呗，谁也不能永远捆在一起呀、啊。要到点就回家，有事儿能出去一个人办就一个人办，那要两个人不更好吗？是因为你独居20年了，所以说特别渴望两个人成双入对的嘛，是吧？你离婚以前你想过吗？你俩爱过吗？爱过一天，也是爱。阿姨文文想说的是啥，其实你看瑞来姐也好，霞姐也好，给你的建议吧，都是希望你好，但是呢就是通过牵线这一块说心里话，你在我面前和叔叔在一起我都快睡着了。我倒不是说一定要表现让对方喜欢我，吸引对方的注意，而是我是觉得既然来爱的选择了你，那种状态最起码让人觉得你是一个生动的一个人。提到前任你很平静，提到以后的生活你也很平静，提到未来的规划你更平静，就是让我觉得可能这种动态灵动感哈，让男士可能会略微显得尴尬，让他有激情是最关键的。所以说阿姨啊，以后在其他一些感情这个投入和交流上面，我希望你有一些激情，否则的话电视机前的人看您的话也会觉得啊，我并不了解他，然后他说得很平平，没有啥感觉，好吧阿姨？离异的他都能跟他离，他就能跟我离。接下来有请二位来到我身边。我们的女嘉宾先稍作休息，咱们一会儿见，好不好？谢谢。哎，再见。有点演员味吧？他比你大10岁吧？估计比我大6岁。接下来男嘉宾，你还有机会选择一位女嘉宾，你会选择几号女嘉宾？这人还行，你俩真挺般配，个头啥的。一号女嘉宾，接下来让我们看看一号女嘉宾的照片呀。这是什么造型啊？这是南方吗？我觉得他拿的是那个南方椰子叶，对，椰子叶那种感觉。来，旅游照应该是。这张照片照的是相当模糊了。都说呀，犹抱琵琶半遮面。这位女士是抱着这个叶儿，我就看清那叶了，反正人长啥样不知道，就全遮面了。来吧，那就咱就露出庐山真面目呗。掌声有请女嘉宾上场。好，我是来自沈阳的李杰。重新再来吗？你不能说完事儿怎么地呀、啊？而且认识是呗，你俩的经历还都一样。欢迎您，你好，你好，来认识一下男嘉宾。你好，女嘉宾头发不是自来卷吧？是。啊？你看就看了。他不自来卷，你看着。烫了，他昨天卷不了。你也是自来卷吗？但是又烫了一下子，本来也是自来卷。啊！我的天哪，太有缘了！我想问一下，如果你不烫，你卷有他这么卷吗？没有，没有，就比他小点，所以就特意烫了一下。因为自己有自来卷，会不会认为今天看到男嘉宾太有缘分了？有这个想法吗？也没有，并没有。来吧，咱们见面了哈。接下来可要细致的聊一聊了啊！先通过短片了解一下女嘉宾。2003-04号李女士，58岁，沈阳人，离异，无住房，农合医疗，儿子已独立。寂寞是一座迷宫，凭我使出浑身解数，却怎么也走不出来。大家好，我是李杰。虽然感到寂寞，但我不是一个内向的人。我是一个爱干净的女人，没事儿在家的时候就收拾收拾屋，可是屋子收拾的再干净也没有人能看到我的劳动成果。我也很喜欢旅游，但是自己去太孤单了，去了又怕有危险，想想就算了。我多想能有个人带着我四处游玩，没人带着我，只能在公园散散步消磨时间。男嘉宾，你能带我走出寂寞吗？爱的选择，我来了。经历了太多了，所以最后一句需要男嘉宾回答。能。怎么带啊？
出去旅游。你也喜欢旅游是吗？爬爬山。嗯，都很正常。20年10年，那家一天，他生理不需要啊。来吧，彼此打分数。首先，男嘉宾给女嘉宾打个分数。95。女嘉宾给男嘉宾打个分数。那96吧，多一分。哎，好了，接下来请二位，咱们坐下来慢慢聊。来，有请。要想过日子，就是有米，就是柴米油盐，都这个年龄段了，还有啥激情啊？你这属于六几的还是？我63年。啊，属兔的。属兔的。家也沈阳。家不是沈阳的。家不是沈阳，在沈阳住。孩子在沈阳吗？不是，孩子也不在沈阳，孩子在外地工作。在这边自己做买卖那边打工啊，做买卖没有那脑瓜。爱情需要激情，但是它非怎么回事，那个你说都吃不上喝不上，你有啥激情？住房有没有？没有啊。对他不好就那个拉倒，不管男的女的没人要。退休金呢？没有，啥也没有，三无产品。就你是个女的，你没有老板就要你图啥？你漂亮啊，大姑娘啊。那该打包的了，三无三品。嗯，该处理了，有经济基础才有三无产品。来，女嘉宾，您是什么原因把自个儿混成三无产品了呢？做买卖就做，我都跟他聊了，我都直接说了，你没负担，我有负担，我有房贷，那你他也得合计啊。就做买卖了，年轻时候就是做买卖了，没有想过给自己买点保险什么的。正想买保险的时候就离婚了。啊，所以说现在。那您所有的这个收入什么的怎么办呢？自己挣钱存着呗。您现在还在工作？嗯。然后您这工作每个月收入能大概多少？也就3000来块钱吧。3000多块钱。嗯。以前做买卖不也挣些钱了吗？挣钱够自己后半生用了？差不多吧。差不多了。嗯。我想问一下，你攒的那些钱够你多大岁数不干活，然后能养活到你多大岁数的？大概知道个数。但是如果嫁人了还等到多大岁数干啥呀？嫁人了不就有人养活了吗？嫁人就不干了啊？那你就相当于一分钱收入没有了。对啊，那我不能说像年轻人似的，现在也就这岁数了啊，整个行李卷搬一块儿去住去呗，那就得像搞对象似的重新再来。然后你每个月，比如说啊，男嘉宾找一个另一半，人家有退休金，一月3000块钱。比如说你呢没有收入，你会从你的存折里每个月拿出3000吗？不能。再有钱我养着你呀，我图啥呀？你不是我儿子，给我孙子，你不是我养着的。不能，就是孑然一身跟对方。如果我要去做保姆，一个月能开4000。嗯。如果我要嫁给他，一分钱工资没有。嗯。那人家男人，人家也会做饭呢，人给你做饭吃。这是什么比较啊，姨？就是这么比较的。那人家也不是找保姆，人找媳妇。不是，如果说是找媳妇，我再拿出去3000块钱工资，我就不如去做保姆。反正你不把这个钱整明白了，你也过不好。但是姨不对，夫妻是患难与共，那保姆和雇主之间还能患难与共吗？还能海誓山盟吗？不是海不海誓山盟，如果我这个岁数可以工作，我不去工作呢，去嫁人之后，我一月再拖出3000块钱生活，里外里赔7000。对，你拿2000行不？2000我也不拿。拿1000。1000也不拿。你那阿姨就会等于保姆吗？我当保姆能挣钱，我儿子我干啥我伺候你就赔你。呀，你就一毛不拿是不是？然后这笔存款归你自己用。对对，如果真的有一天你需要，你本身需要钱了啊，你会从对方要还是从你自个儿存款拿？我从我自己拿呀，我自己有，我为什么从别人要啊？反正我不管和谁谈都说的。我工资不高，但是你钱我不用，我的钱够花了。我反正叫你忍忍地，就这么。大额钱不从对方要，对，剩下的只是生活费的问题。生活费是正常生活，俩人生活也不可能是嫁人了，你我再出生活费，不可能吧？不花我钱，但我花你钱。你钱没有了，关键时候头疼脑热有病时候，我也可以拿出来。你别他拿1000，他拿500的，干啥过家这玩意儿？啊，老公对你的价值是饭票，然后你到老公家，你的价值是给他当保姆，是这样的比例不？我就说不是说保姆啊，我到家我是女主人，我是说家里的活都是我一个人干了，不也一样吗？我觉得原来也是，就放那花，剩下了一存那是怎么地了？有事儿啥的？那我也自己有时候问，为什么头婚呢？不讲究钱，这二婚就得讲究钱，怎么回事？那不都有子女吗？对。姨，我想问一下，你跟你孩子也是这样吗？孩子要是说嗯跟你要钱，你也一毛不拿吗？我孩子从来不管我要钱。你给你孩子钱不？我孩子给我钱。那就别找对象了，就自己过得了。
你给你孩子钱吗？我给他都不要。那你为啥能给你孩子不给叔叔拿呢？我不可能啊！我原先就挣钱挣的多了，我前夫出轨了，我再把钱给他去，那你真的啊？怎么整？哎，那就现实一点。女嘉宾好像是经过前一段婚姻之后，她自认为自己非常成熟了，是不是？不是成熟，自认为我不能再上当了呀。对，她自认为学会了，我吃一堑长一智了，学会了一个保护自己的方法。其实我们感觉你好像走入另一个极端了。咱先看看她婚姻生活是咋样的。女嘉宾自称一毛不拔，密室吐槽，那再婚干嘛？我们俩之间就是说的跟钱不发生关系，钱就是怎么花怎么花怎么用都可以啊。然后是因为你们感情出现问题了，对，你跟之前的分开了。不管男的女的，条件要好的，那有的是上赶着找你。我现在就是说的，跟我俩是说的俩人一致，我绝对不，我绝对不接受。那你这个女人就非常迎合这个男人的心理，他确实非常喜欢你。对，男女嘉宾感情各有桎梏，为何爱的考验反出事故？爱的选择，精彩稍后继续。观众朋友们大家好，今天给大家带来的就是我们宝珍堂的黄金亚麻籽腰果丸，精选优质原生大果腰果仁，亚麻籽、南瓜籽仁、芝麻打磨细碎颗粒，使用蜂蜜和低聚果糖代替蔗糖，所以啊，不能吃糖的人呢也可以放心的享用这样一款醇香酥脆、营养又美味的小零食。亚麻籽腰果丸呢，不仅是在味蕾上给您带来清爽酥脆、汁香甜美的优质享受，我们使用这些非常好的营养食材精心研制的腰果丸呢，同样是给您在营养健康上有着非常好的补充。咱们的天然原香的大腰果和亚麻籽饱含丰富的氨基酸、蛋白质、维生素种类，亚麻籽中的欧米伽三含量非常高，这对我们的身体是非常好的。那这么一款颗粒饱满、酥脆可口的亚麻籽腰果丸啊，今天我们给大家带来了非常实惠的特惠价，原价49元一盒的黄金亚麻籽腰果丸，现在打进电话八盒只要99元，给您包邮送货到家。是的，您没有听错，99块钱八盒送到家，货到再付款。所以喜欢的话就抓紧时间拨打电话抢购吧。亚麻籽中的亚麻酸对我们老年人的健康有很大帮助，宝珍堂黄金亚麻籽腰果丸服用方便，营养非常丰富，吃起来特别放心。亚麻籽腰果丸非油炸更健康，减脂代餐就选择它，随时随地补充能量，好身材好皮肤就靠它啦。原价49元一盒的黄金亚麻籽腰果丸，现在打进电话八盒只要99元，给您包邮送货到家。是的，您没有听错，99块钱八盒送到家，货到再付款。所以喜欢的话就抓紧时间拨打电话抢购吧。感谢大家的支持，我们颗颗果仁饱满、粒粒汁香细腻的亚麻籽腰果丸，全部选用新鲜原果，经过热烘焙工艺，酥脆可口，甜蜜不油腻，不添加蔗糖配方，控糖的您也可以放心吃，老人小孩都能吃。大颗腰果原果，新鲜亚麻籽、南瓜籽、芝麻，粒粒饱满，口口香酥。不管您是开袋即食，还是配上一杯热牛奶，都是非常营养美味的。新鲜营养的食材带来的不仅是酥脆的口感、香甜的美味，更是给我们营养的加分项。亚麻籽中所含的欧米伽三脂肪酸是我们不可或缺的营养成分，这对我们的身体是非常好的。那这么营养又美味的黄金亚麻籽腰果丸呢，今天我们给大家带来了非常实惠的特惠价，原价49元一盒的黄金亚麻籽腰果丸，现在打进电话八盒只要99元，给您包邮送货到家。是的，您没有听错，99块钱八盒送到家，货到再付款。所以喜欢的话就抓紧时间拨打电话抢购吧。咱先看看他婚姻生活是咋样的啊。我有一段失败的婚姻，当时就是稀里糊涂的找个人嫁了。虽然我们没有什么大矛盾，但是也没有太深的感情。后来因为家里生活条件不好，我就到沈阳来打工，这一来就是7年。刚开始的时候他还来看看我，可是两地生活终究会影响感情，后来就不怎么来了，我对他也没了感情，就离婚了。虽然上一段感情失败了，但是我并没有放弃追逐爱情的脚步，所以我来到了爱的选择。我爱干净，会照顾人。男嘉宾，你喜欢这样的我吗？女嘉宾之前是因为两地生活
所以造成婚姻破裂，感情不存在了，是吧？但是我听你话里话外怎么的，他还有伤害你的地方啊？是怎么的了？钱的事儿？不是钱的事儿，我不在乎钱的事儿啊。我从来在谁的身上我不会看重利，我就是跟谁我都不跟他钱金钱上计较，没有。你不计较钱？刚才咱们唠那一分儿，你但是我不计较，我不可能是说的。他矛盾了。你给男嘉宾解释解释来。那不太矛盾了。你现在的话语就是说，跟钱不发生关系，但是没钱不好使，是吧？对呀、啊，我们俩之间就是说的跟钱不发生关系，钱就是怎么花、怎么花、怎么用都可以啊。然后是因为你们感情出现问题了，对，你跟之前的分开了。不管男的女的，条件要好的，那有的是上俺那找你。也是我在沈阳打工，他在家里也有人了，把你的存款啥的都骗走了。没有，没有，没有，就跟钱就没啥关系。对，那你为什么后来把钱开得这么紧？这不就绕到这话题上来了？我一个人了，我必须得为我自己的将来打算呐。你觉得男人翻脸自己，你当然靠不住了，靠不住了啊！这翻脸比翻书还快。对，所以说这男人根本靠不住。嗯，不是你跟你前夫离婚的时候，你赔着钱没呀？他占你钱的便宜没呀？没有，那还是把钱吗？不是把钱，你说的不对。我家里的钱是，就是我家里的钱在他存折里存的，我一分都没要。啊，你我离婚说是无条件离婚，净身出户说的，我什么都没要。你净身出户了？我问你一下，就是过错方是你还是他？开始是俩人，就是没有共同语言了。完，在我没离婚之前，他就有人找人了。但是如果要是在法律上，我离完婚以后知道的。所以说他这样一冲动，一直都是对我都是说的都是那么好，但是我特别善良，特别因为太善良了哈，容易被人家欺骗，所以我就一直我都就是离婚的时候我就说的什么东西都留给你，我什么也不要。最后你幡然悔悟，是人也没了，钱也没了，是不是？那我也不后悔，也不后悔。让人离开他，我自己可以去挣钱，我不后悔。嗯，现在你们年轻人就是爱就这两个人，有了孩子，这三口人是爱的结晶，可还两家老人一般。像我们单一要单身的时候吧，就想的特别多。接下来遇到的这位男士，你这种条件，我想问一下，你之前有相亲经历没？没有，没有。嗯，别人说要给你介绍的时候，你是不是也把这个条件作为第一个条件跟对方说？我现在就是说的，跟我俩是说的，俩人像那个文文是 AA 制。嗯，我绝对不，我绝对不接受。哎，那还不是 AA 呢？你的相亲首要条件就是我一个人到你家，啥也不负责，对方全部负责，是不？对，这是你的一个硬性要求。那姨，我问一下，你生病的时候那钱谁给你拿呀？如果生病了，需要动一个小手术啊，可能花个一两万、两三万的，那个时候的钱谁拿？我那个手术的钱我自己有，就这个时候大数就动自己的了，是吧？我自己就那个保险上我就可以，我用不了。你不没保险吗？我自己上去，我没有劳保，我有别个保险啊，医疗险有。你是买了商业的保险是吧？我有，就是医疗方面的保险。看病那方面，我有三个保险。哦，是这样的啊。我就谁我都不用，我自己就能生活。这样的找对象就得知根知底的，他俩认识，从感情上挑。其实是这样的，姐姐哈，就是你刚才特别坦诚，就这一点来讲，就是清澈见底。如果要是真的有人愿意靠近你的话，就你的这样一种想法能够接受的话，你是一个特别好接近的人。但是往往就是这样，我们向往的婚姻生活一定是给我们现有的生活加以提升。就像你刚才所说的，如果我要和对方能够成亲的话，能够走到一起的话，一定是我没有那么过多的付出，而带动着我的生活上了一个档次。但是换过思考一下，男方也会这样想，他所找的那一个人一定不想能够现有的生活给他拉低，他也希望能够在现有的基础之上能够上一个档次。那这样的话，你的这个条件和他的这个条件之间这个差距就会更大。我想问一下男嘉宾，对方这个要求到你家去跟你在一块儿能接受不？接受不了。那你这个女人就非常迎合这个男人的心理，他确实非常喜欢你。对，好，接下来请二位来到我身边。来吧，接下来请我们的女嘉宾先稍作休息，咱们一会儿见，好不好？好的。哎，好嘞。其实女嘉宾啊，你别看她咔咔的，但是挺可爱的一个人啊。有的时候啊，咱就喜欢那一种把事儿放在桌面上啊，你跟我吵都行，但是别背后去搞一些小动作，真是防不胜防，对不对？对。接下来有请我们的两位女嘉宾再次登场，进入我们爱的考验，掌声有请。
目上出现六道题，在我念的过程当中选择一道问对方：一、婚后生活费用由谁承担；二、婚后如果出现意见不合如何解决；三、家人和朋友哪个更重要；四、最不能够忍受对方什么缺点；五、我生病了你会细心照顾我吗；六、会因为个人社交忽略对方的感受吗？有请我们的三号女嘉宾选择一道题来问对方。一，一，婚后生活费由谁承担？刚从这话题当中逃出来，又给我们薅回去了哈。男嘉宾说，请回答。相互呗。相互承担，您是需要对方把他的工资也加进来是吧？两个人工资捆一起花呗。嗯，捆一起花。三号和这老头这差不多吧。那三号挺愿意的，他老头不愿意的，发黄带。你看那老头都没搭理他。来，一号女嘉宾选择一道题来问对方。我选择二。二，婚后如果出现意见不合如何解决？协商呗，两人慢慢商量来，谁的意见对就听谁的呗，看谁口才好是吧？对啊，来吧，男嘉宾你说话这慢悠悠的呀，估计这谈判时间可短不了啊。男嘉宾选择一道题问对方。第四。四，最不能够忍受对方什么缺点？一号女嘉宾，对方啥缺点受不了？然后最不能忍受对方的就是说的说谎。说谎，啊、嗯，骗人啊，不诚实，哎，好，嗯、来，三号女嘉宾不能够忍受对方什么缺点？别骗人就行，别骗人，嗯、啊，来吧，有请三位来到我身边。三号一下，我看的就是这三号和这个老头啊，还凑合，哎，他俩都没有啥负担，老头也没负担，有个房子，他也没啥负担，他有房贷。他有房贷，他自己工资不能，就他自己工资还那个房贷呗，老头管他吃管住呗，就得这样的呗。好的，接下来进入我们爱的选择，心动时刻，花儿交在男嘉宾的手上了啊。接下来请三位背对背的号。好，在我倒数三个数之后，做出你们最终的选择。三，最好是长得形影不离。呀，嗯，你所说的形影不离，一天二十四小时在一块吗？嗯，几乎应该差不多吧。那倒没问题，可以。二，退休金呢？没有，啥也没有，三无产品。他该打保的了，三无产品。嗯，该处理了。一，请选择。最后选择环节，男嘉宾会选择温柔似水的他，还是爽朗耿直的他？三个数之后，做出你们最终的选择。三、二、一，请选择。爱的选择，精彩稍后继续。力量迸发，再次突破极限，释放，你可以更强。双汇王中王，肉量足更好吃，不断突破，更新更强，健康美味就选双汇。眼睛每天超负荷，眼周肌肤干燥，眼部皱纹明显，别担心，快试试蓝莓叶黄素眼贴，萃取天然护眼成分，透皮吸收，滋润养眼，缓解眼部疲劳，每天五分钟贴上，冰冰凉凉，贴完眼睛一亮，超舒服。惠民体验价格49.9元四盒，69.9元六盒，89.9元八盒，快来拨打热线订购吧，400-600-8766，400-600-8766。三、二、一，请选择。好，有请三位。
应该住他家也行。就现在这套房子的房贷是你自个儿的这个房子，跟你姑娘不发生关系，是不是？嗯。所以说，你姑娘啊，人家没有责任给你还那个房贷。对。嗯，你愿意自己承担。对。啊。嗯。好，也就相当于你，如果我这么说的话啊，咱也别说十年了，这五年之内你都可以打工，是吧？对。你打工大概收入多少？那还不得三千呢，最少三千，也就是说你现在有6000块钱的工资，但是其中有2500需要还房贷。对呀，嗯，五年之后就先，咱不说五年之后的，这种条件可以吗？也不行。来吧，我们的一号女嘉宾为什么没有转身？也是没眼缘吧？没眼，没看上人家，一米八大个，双眼包皮儿的，还羊毛卷的，没看上。这天哪，你要找高仓健吗？我不找高仓健，我找低点儿的。低点的啊，你觉得他太帅了？嗯，可能是吧，太高了。您是属于那种老实巴交的那种人吗？喜欢？对啊，我喜欢柔和一点的男士。对对，我喜欢老实巴交的啊，听话的。对，来吧。看来今天真的是眼缘没到啊，那缘分不到没有办法了。也非常感谢几位的参与，希望下次还能够信任我们爱的选择来到这个舞台上，好不好？非常感谢你的参与，谢谢，再见。好，再见。我想找一个诚实的、热爱生活的、知道过日子、有劳保的就可以了。我想找的另一半没有什么太多的要求，只要心地善良，对我好就行。我想找的另一半身体好，无不良嗜好，对我好就可以了。想找一个心地善良、人品好、对我好就行。我想找一个就是年龄相仿的，就是对我好的人，那个素质高一点的。其实来到我们节目当中的男女嘉宾哈，他们身上都带着故事，有的时候也带着困难。你看这两位女嘉宾，一位是没有生活收入，另一位呢可能要还房贷，但是他们依然期待有一个愿意跟他同甘共苦的人在他的生命当中出现。我相信有的时候爱情来得很突然，也会来得愿意背负你所有的一切。在这里非常感谢电视机前所有观众朋友的陪伴，明天同一时间我们再见，爱的选择。